欢迎大家来到林掌柜频道。今次介绍放题火锅蒸锅专门店家嫂。这里的碗碗碟碟都几精致。前菜小食花生鱼仔几好食。环境都几阔，装修新净，通风几好。前菜有皮蛋，还有清酒煮蚬，味道比较清淡。裸肉就冻冻地，几爽口。呢几样嘢前菜嚟讲算唔错，不过唔系个个人都中意食呢几款，可以考虑改良一下，或者转成唔系强制。呢度有三四转机会有推架酒车出嚟，免费嘅，中意饮红白酒嘅朋友可以试下。呢度仲有各种自家制饮品，几好。酱料区都一应俱全。仲有几种自家制酱汁添，又啱打边炉，最紧要个酱。跟住附带一大盘海鲜刺身，每样每人一件。摆盘都几好，不过份量比较少，味道同蒸鲜差唔多。食完刺身，转个头就系鸡煲啦。芫茜爆多，鸡份量三个人半只。煲佢一阵，就有職员过嚟翻盖。帮你捞两捞，服务态度都几好。配料有蚬肉、猪皮、大葱、芫茜，可惜味道唔够香辣，食材未入味一般。食完鸡煲，我哋就打边炉啦。有几种汤底可以选择，汤底几好。不过每次落单都系每款最多一人一件，三个人12只虾，足足嗌咗个職员四次。火锅配料冇得自己手机落单，又冇 menu， 次次叫職员先落到单。今次用餐体验认真一般，食得唔够豪爽啊！今次就介绍你呢度，我哋下条片再见。